公平法师慈悲开示，大家请合掌，我们一起来称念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深信净土，誓死不退。尊敬的诸位同修，诸位护法，大家吉祥，阿弥陀佛。今天呢，在借这个共修的因缘，希望来互相鼓励，也顺便来跟大家来讲讲话。如果有讲一些不对的地方，请大家多多批评。过去啊，这个善导大师啊，善导大师是我们净土中第二代的祖师，也是我们阿弥陀佛再来的。善导大师呢，过去曾经讲过一句话啊，他老人家讲啊，这个总在一元不同。善导大师为什么要讲这一句话呢？这个元是指什么？这个元啊，就是说明这个环境。我们这个环境跟极乐世界的环境是不一样。在西方极乐世界，虽然你带着你的习气、你的烦恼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你有烦恼，你的烦恼起不了作用，因为在西方极乐世界都是诸善善人聚会一处，没有任何一个人能够让我们生起烦恼，让我们起了贪恨、欲望种种的这些的，没有这种的因缘。我们这个环境那就不一样，为什么我们这个环境容易造业？因为它有这个缘，所以遇到缘起了贪念，起了欲望，起了嗔恚的心，种种的烦恼。所以在这个环境，我们众生为什么容易造业的原因，就是在这个区别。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你们想一想，你一天到晚24小时，从你的口业，从你的言语，从你的念头，从你的行为，你哪一件是不造业的呢？所以善导大师在这个地方啊，就是提醒我们，这个缘最主要的讲这个环境，娑婆世界的环境跟极乐世界的环境是不一样，区别太大了。然后第一个就是讲老师，你看我们要找到一个老师在我们旁边来指点我们、教导我们、帮助我们，很不容易啊。但是在西方极乐世界，你每一天你能够跟阿弥陀佛在一起，诸佛菩萨在一起，跟这些诸善知识在一起的，所以你进步很快，
修行很快，成就很快。所以为什么呢？藕益大师在《弥陀经要解》里面把这个生性分为七种七大类的原因，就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上个星期已经跟大家说明，第二，藕益大师为我们说明，第一个是什么呢？信佛愿，来给大家看一下。佛是指阿弥陀佛，愿是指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那为什么我们藕益大师要我们深信四十八愿呢？要我们深信阿弥陀佛曾经在因地修行的时候有发这么大愿，为一切众生建立了西方极乐世界，而建立了这么好的一个环境，让我们十方一切众生能够到西方极乐世界能够聚会一处。为什么呢？这个问题我们一定要把它找出来。因为四十八愿的阿弥陀佛都是饶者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大家一定要记得，整个四十八愿都是饶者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的功德。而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四十九年都是饶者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一句阿弥陀佛名号整个展开的都是周遍法界一切众生了，整个虚空法界都离不开这句阿弥陀佛的名号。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从这个角度你可以看，你可以了解这一句名号的功德真的不可思议的。虚空法界周遍法界都离不开这句阿弥陀佛名号。所以在这个地方，藕益大师为什么教我们要深信四十八愿？因为只要你能够把四十八愿而了解、听懂、明白了，你才能够对这句名号、阿弥陀佛的名号功德，才能够产生的深信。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那今天为什么我们念佛的人多，得力的人少？什么原因？这个我们一定要很大的思维。哦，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你们想一想，你们自己去思维一下，整个虚空法界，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四十九年，都离不开这句阿弥陀佛。所以你今天能够念这句阿弥陀佛，你又怎么念呢？你又怎么念这句阿弥陀佛？我告诉你一个秘诀，你把你的身体所有的细胞都离不开这句阿弥陀佛，你把所有的所听到的、所看到的六根接触六尘都离不开这句阿弥陀佛，用这种的精神来念这句阿弥陀佛，哪来不成就的道理呢？不管你听到什么，你看到什么样，你在外面听到什么样的声音，你在外面看到什么样的环境，看到一切处、一切人、一切物，你都离不开这个阿弥陀佛，你念这句阿弥陀佛，哪来不成就的道理？我们有没有用这种心态来念阿弥陀佛？没有啊。你的六根就接触六尘都是在迷惑啊，所以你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得不到利益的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所以为什么祖师大德把四十八愿，这四十八愿里面总共有十三愿都是在讲什么？闻名号获得功德利益的。你只要闻到这句阿弥陀佛名号，你就能够获得无量无边的功德利益，何况
你用你的真诚心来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那就更不可思议了。你看祖师大德把四十八愿里面总共有十三愿都是讲一切众生闻到名号这一句名号的功德，你就有不可思议的功德，何况你用你的真诚心来念这句阿弥陀佛，那更不可思议了。所以莲池大师啊怎么说呢？我们看下面。你看莲池大师啊讲得非常好啊。举起名号尽总德，而具备庄户持业，同万行而无前了。这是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我们看下面的那一章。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都是像什么？一条大船啊，能够帮助我们一切众生在苦海当中离苦得乐，而能够带到我们一切众生离苦得乐往生西方净土，就是像一条大船一样。无论你什么样的善根，无论你什么样的根性，无论你今天造了什么样的业，只要你相信这一句阿弥陀佛，只要你相信有四十八愿，阿弥陀佛都能够帮助我们离苦得乐的。所以我们看下面的。所以阿弥陀佛的四十八愿就像什么大愿船，能够运载一切万物往生到极乐世界，到达彼岸的道理。你要相信啊，因为这个世间真的很苦的，尊敬的追同学大的，太苦了。今天你看看我们现在外面的这个疫情带来多少的很多的不方便，带来多少的种种的恐惧害怕。那以后如果来的更大的那怎么办呢？以前我们常常听到有世界大战，有第一次，有第二次，有第一次，有第二次，有第二次，一定有第三次的。那以后的第三次世界大战，那就是等于毁灭世界了。为什么？因为都是核子弹的炸弹的。你看这个世界啊，真的都是被那些人啊，聪明的人啊，聪明反而聪明误啊，这些聪明人毁灭的，种种的我们都不知道哎，因为在这个世间没有人能够预料明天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老实念佛，每一天不断的要念阿弥陀佛。只要你能够把这一句阿弥陀佛应用在生活，处事待人接物，那你有保障啊，你这个保障将来能够带到我们离苦得乐，往生西方净土，你就了生死了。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了解，要明白。我们今天坐下来念佛，最主要不是教你说哎，我要来修福德功德，那个是小事。这一句阿弥陀佛最主要是教你修什么？就叫你放下嘛，放下你的烦恼，放下你的自私自利，放下你的贪嗔痴慢疑，放下你的名闻利养，你才能够幸福嘛。你今天念阿弥陀佛，但是你的内心对这个欲望，对这个贪心，对这个嗔恚，对名闻利养，对自私自利都不放不下，你念这句阿弥陀佛就不会得利的。你都是跟阿弥陀佛借个缘。所以今天我们坐下来念佛的目标是什么？就是要把你的烦恼放下。你要懂这个道理啊，你要会念阿弥陀佛。所以会念阿弥陀佛的人呢、啊、是这样的。他生活非常的自在。为什么？随喜功德嘛。那不会念的人，一切法一切万物每一件事情都是要执着。你说念佛有用吗？没有用。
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这一生能够依到这个法门，确实真的你的善根福德因缘非常的丰富。所以我们祖师大德告诉我们，你看下面，无论一切众生有什么样的根性，你不管你什么样根性，你上上根也好，下下根也罢，净土法门就是这个念佛法门都能够包容。包容什么？就是慈起成就啊，就是帮助你成就的。这个成就最大的就是什么？就是叫你成佛啊。阿弥陀佛都能够帮助我们成佛，其他的事情那就好办了嘛。连成佛都能够帮助我们成就的，何况其他的事情。所以你看上上根像等觉菩萨啊、哦，这些文殊普贤，你看这些大菩萨，这是上上根的，他们也是念阿弥陀佛啊。文殊普贤都是念阿弥陀佛的，这些大菩萨都是念阿弥陀佛的，包括那个下下根犯了五逆十恶，就要堕在阿鼻地狱的众生都有份呢。你说哪一个法门像净土法门那样的？没有的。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八万四千法门，没有像我们所讲的、所听到的、所看到的这个法门，都是念佛法门。为什么呢？我们看其他的，我们看下面的。一般的经典，广度众生，它是不平等的，要看众生的根性。那比如说，比如了华严法华，它只能度什么？上上根的人。那比方说他的水准都是博士。啊、如果下下根的人呢是没办法的。那像我们呢，你要学习华严经，学习法华经，学不到的。那个华严不是那么容易学的。像我们这一类的齁、哦、这种根性的是没办法的。再譬如阿含经，阿含经释迦牟尼佛讲阿含经讲了12年。只能度什么？中下根性的人。而上上根的人不契机。比方说你是一位博士，博士齁、哦、你请他来听幼稚园的课程，他会听吗？他不可能啊。他听不进去啊。比方说一个幼稚园的，你叫他来上课，上什么课？上那个大学的课程，他会上吗？不可能。看根性。那净土法门那就不一样了，唯独净土，我们看下面。唯独众生，唯独这个净土，三根普被，上上根下下根，绝代圆融啊。你只要能够念这句阿弥陀佛，只要你相信，只要你能够真正老实落实在生活，你都能够成就的。所以藕益大师在这一部经里面为什么劝导我们一定要深信阿弥陀佛的愿力，愿就是讲四十八愿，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哦，无论你做什么样的，造什么样的业，无论你什么样的根性，无论你不认识字，对那些阿公阿嬷的啊，他不认识字也不会讲经，只要他相信，他老实念这句阿弥陀佛，他都能够成就的。所以你看我们在往生传里面或者净土圣贤录，你看那一些人不认识字的，也不会讲经，但是你看个个都能够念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什么原因呢？因为他相信啊。老师教他怎么学他就怎么学，老师教他怎么做他就怎么做。那我们呢？师父教你念老实念佛，你没有听。教你每一天、哦、至少一个钟头诵一部弥陀经，诵一部无量寿经，
然后每天一个钟头送好了，每念一个钟头的阿弥陀佛，你们会不会听？也不一定会听的。所以啊，真的现在的人度众生不容易啊。现在的人啊，你怎么跟他讲，有时候啊很辛苦，你怎么劝他都不听。以前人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成就？听话嘛。所以我们师父上人呢，常常劝导我们，你要老实，你要听话。没办法呀。所以释迦牟尼佛才讲经讲了49年。如果大家能够听话的话，释迦牟尼佛不会讲这么久的。他又会把你跟你说，你要老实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你能够听话。如果你真的能够听话，释迦牟尼佛不会讲其他的经典了。所以造成我们现在为什么我们无法超越六道轮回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对这个世间的执着，对一切万物的执着放不下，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所以藕益大师在这个地方劝导我们，你要相信、哦、有相信有阿弥陀佛，相信阿弥陀佛因地的时候，他真的发48大愿，这个是讲到第二。我们来看第三，藕益大师是怎么说的呢？啊，因为时间太短了、哦、所以其实能够互相来学习佛法呀，对我们来讲啊，是一个很大的好处。啊，师父有感触到，多听经，能够减少你的烦恼；多听经，能够启发你的慈悲心、你的智慧。所以，能够多听经的人，能够落实在生活，他这一生获得生活非常的快乐。为什么？不会跟任何人计较。所以阿弥陀佛，你今天念阿弥陀佛，但是你在生活当中处事待人接物，每一件事斤斤计较，你说你苦不苦啊？很苦啊。所以人为什么会苦，就是这个原因。所以普贤菩萨教我们要随喜功德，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随喜功德，遇到什么样的逆境随喜功德，哪怕是遇到顺境也好，你也要随喜功德。你这样的生活在这样的环境里面，你会过得很自在，过得非常的轻松，过得非常的快乐，过得非常的欢喜。所以你要懂得过生活呀，尊敬的追同修大的，人生很短啊。如果你今天我们念佛还斤斤计较，哪一件事你能够带得走？带不走的。所以随缘，随喜功德。好，那我们看第三啊，大家哈、哦、要注意啊、哦，非常难得，我们一个星期只有半个钟头跟大家来为大家来学习佛法，那我们要把你的心啊用在这个地方。啊，把这个时间啊，万言放下，好好来听经。那第三个的藕益大师告诉我们，你要信佛土。这个佛土是指什么呢？就是要我们相信有极乐世界，啊，实实在在有阿弥陀佛，而阿弥陀佛今现在说法度众生。那藕益大师为什么要把这个第三愿列给我们看呢？提出来为我们大家了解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一些菩萨还有一些阿罗汉呢，他们都不相信有阿弥陀佛。不要说我们凡夫哦。哦，不要说我们凡夫，有一些菩萨，有一些阿罗汉，他们都不相信有西方极乐世界，他们都相信有阿弥陀佛。
所以为什么释迦牟尼佛在极速极孤独园没有人来邀请他？因为一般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一个条件，一定要有人邀请佛才会讲经说法的。但是唯独这一部阿弥陀经，佛没有人邀请，诶，无问之说佛主动就出出来了。因为没有人知道啊，只有佛才能够知道。所以在这一部经，我们一定要知道阿罗汉有分为两种，一个是小乘阿罗汉，一个是大乘阿罗汉。小乘阿罗汉他只认释迦牟尼佛，他只认释迦牟尼佛啊，他不认十方诸佛国土，他没有，他不认识的，他不认这个。大乘阿罗汉那就不一样，大乘阿罗汉是大乘菩萨来的，除了释迦牟尼佛，这个十方诸佛国土有一切诸佛如来，它区别在这个地方。所以很多一些阿罗汉呢，他不相信有阿弥陀佛啊。哦，所以释迦牟尼佛在弥陀经里面告诉舍利弗，什么告诉呢？我们看下面的那一章。所以阿弥陀佛啊，佛为我们说明啊，就是在这个阿弥陀经当中，释迦牟尼佛一开始就告诉舍利弗，从是西方过十万亿佛土，又注意听哦，有世界名曰极乐啊。下面又告诉我们，企图有佛号阿弥陀经，现在说法。你看释迦牟尼佛一般讲经从来不会讲到这样的程度，但是在这一部弥陀经里面为我们讲出两个字，什么两个字呢？就是有这两个字。说明什么呢？说明很重要嘛。所以佛在这一段经文，我们看下面，佛为我们说明三件是很重要的，特别对于末法众生法弱魔强的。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有世界名曰极乐，告诉你真的实实在在的有极乐世界。你要相信，不但是释迦牟尼佛而所讲的，连十方一切诸佛如来都未出来证明，来给我们证明，来给释迦牟尼佛证明真的有西方极乐世界。所以依报庄严，依报就讲环境，西方极乐世界的环境最庄严的是什么呢？寿命无量啊，每一件事都是心想事成，跟我们这个环境是不一样。我们今天环境为什么很多事情做不了？因为寿命有限，而且每一件事不能称心如意的。这个就是我们西方极乐世界跟娑婆世界的区别。所以佛非常的肯定告诉我们，有一个世界叫做什么？叫做极乐。你们听到这段经文，可能你们感觉很一般，但是你有没有去注意一下？你有没有去留意一下？为什么释迦牟尼佛在弥陀经里面为我们说明这个？就是要你注意啊。我们看下面的，佛讲这个有是非常的肯定，让我们丝毫怀疑都没有。这个佛在讲这个有这个字的时候，肯定，非常的肯定告诉我们，告诉舍利弗，你一定要相信，确实真的实实在在的过十万亿佛土，有一个世界叫做极乐世界，在极乐世界当中有一尊阿弥陀佛，你要非常的相信。
那今天我们为什么还在到这个地方，还留在这个世界呢？大家你没有想一想，今天如果你真相信释迦牟尼佛讲的话，你早就去了啦，你还在留在这边受苦受难？为什么你还在留在这个地方？因为你对西方极乐世界没有了解。所以以前偶益大师，这个印光大师在的时候，很多人念佛的人念了几十年、三十年、四十年，诶，紧张了。为什么？因为他念佛不能得力啊。印光大师告诉他们，第一件事是什么？你没有把西方极乐世界之乐跟娑婆世界之苦搞清楚。如果搞清楚，你早就去了，你还在到这边受苦受难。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我们每个人能够读到这段经文，有多少人能够了解这句话呢？一万当中找不到一两个。你会感觉，哎呀，这个环境不错，对啊，很不错啊。真正的大灾难还没来啊。大灾难来的时候，你会感觉这个世间真的很苦的。哦，所以在这个一段经文呢，偶益大师最主要的是劝导我们什么？劝导我们要赶快，将来离开这个世间，你有方向，你有目标，你要赶快到西方净土去享福，在西方极乐世界才是真乐。我们这个世间有乐，但是乐中有苦，西方极乐世界乐中有乐，而乐中没有苦了，它真的圆满的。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我们能不能听懂这句话呢？好，那第二的是为我们说明什么呢？我们看下面，还有两分钟。岂如有佛号阿弥陀，是讲正报庄严。哦，什么叫正报？就是一切众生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他的心啊，那个心都是清净的。所以念佛最主要教你什么？教你要修清净心啊。你心清净了，你的身体才能健康。你的心清净，你才能够长寿。你心清净，你才能够得生净土。你心不清净，你怎么能够得生净土？你心不清净，你怎么能够快乐？你心不清净，你怎么能够健康？你心不清净，你怎么能够长寿？是不可能的。所以一切万物，你要得到幸福美满的快乐，靠的是什么？靠的是你的内心的清净，不是外面的这些的万物。物质，这个物质没办法帮助一个人快乐的，因为这个欲望从来没有止境的，只有心清净才能够真正的幸福。那你心怎么样清净？放下呀。放下是什么？用这一句阿弥陀佛啊。所以印光大师在世的时候，常常为我们做什么启示？教我们，告诉我们，你这一天一天把这个死字，生死的死，常常提醒自己，诶，我的寿命只有剩下一天，你寿命还有一天，你怎么能够放不下呢？你会用功认真老实念佛。所以印光大师这种的方法非常的密，非常的正确啊，告诉你，你用这个生死的死，常常提醒自己，诶，你的寿命只有一天，你这一天里面你要做什么？我要老实念佛啊。不管你在哪里，你在工作，你在做什么事情，行住坐卧，只要你能够相信，只要你能够提起这句阿弥陀佛名号，你就能够成就了。所以这一段经文佛为我们讲什么呢？两个有志，让我们更加肯定。哦，所以第三个佛又为我们讲什么呢？阿弥陀佛在西方极乐世界在做什么呢？我们看下面。我们看下面。那阿弥陀佛现在在西方极乐世界做什么呢？
今现在说法。这一段经文是讲什么？事业庄严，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做事业庄严？所以现在哦，现在阿弥陀佛在做什么？在讲经说法呀。你有没有感触到？没有，因为你心不清净嘛。如果你心清净，你就会感触到阿弥陀佛在跟你说法。你的六根接触六尘，你看到每一件事情都是为你说法。你看到花，花都在跟你说法。你看到一个人在路上走路，这一个人也是为你在说法。你看到一个人在唱歌，一个人啊，比方说我们的维农啊，来为我们临众念佛，他也是为你说法。但是你为什么感触不了？因为你的心还没清净，你的心非常的污染，哦，没办法感触到阿弥陀佛。其实到现在，每一天、每一分、每一秒，一天24小时，一年365天，天天都为我们说法，只是你们不知道而已，你们感触不了，因为阿弥陀佛的光明是遍照一切法界的，阿弥陀佛的光明都是遍照我们的，所以你念佛的时候，就等于什么？等于跟阿弥陀佛在一起，等于跟十方一切诸佛在一起的。所谓净土法门，就是和佛菩萨在一起的法门。所以你念佛不是一个人啊，因为弥陀经里面讲得很清楚。讲什么呢？再跟大家来分享啊、哦，大家这个弥陀经有一段经文啊、哦，这段经文呢，就是明天要跟大家印尼的同修分享。你在念阿弥陀佛，你要知道，你当你在念阿弥陀佛，你永远不是一个人，而且你永远不会孤独的。为什么呢？因为你念这一句阿弥陀佛，等于跟十方一切诸佛在一起了，他们来保护你，来拥护你的，你自己不知道而已。所以《弥陀经》里面呢，释迦牟尼佛告诉舍利佛，舍利佛，西方极乐世界有很多声闻弟子无法去算数出来的，这一些弟子都是跟我们在一起的啊、哦，那我们来看看这段经文内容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啊，等下个星期再跟大家来分享。哦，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为什么释迦牟尼佛教我们要念阿弥陀佛？你念阿弥陀佛比什么更好？没有比这个更好了。特别在这个环境，你看我们这个环境是无常的，生死随时都会到，你不念这句阿弥陀佛，那什么时候要念？等到临终的时候、哎、等到体力衰了或者老了时候，我们再念这句阿弥陀佛，我告诉你们，来不及了啦哦，时时刻刻，无论你在哪里，处事待人，行住坐卧，无论你在做什么样的工作，无论做什么样的事业，只要有空出来，时间有了，哪怕是五分钟，你要赶快把这句阿弥陀佛念出来。因为你念这句阿弥陀佛，等于跟十方一切诸佛如来在一起了，哪来不得到保护的呢？哪来不得到利益的呢？好、哦，这个简单来为大家说明，我们呢、啊、下个星期再为大家解释啊，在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今现在说法，而在这个说法当中称为事业成就，什么意思呢？下个星期六再来跟大家分享。好、哦，今天啊，如果有讲一些不对的地方啊，一些啊不好的。好，那希望大家多多批评啊！祝大家六时吉祥，祝大家老实念佛啊！我们将来同生极乐国，
谢谢大家，阿弥陀佛啊！下个星期六就我们来一起研究，一起来学习。好，谢谢法师慈悲开示。